好，大家好，从本节课开始，我们就开始了我们的2.0教程的理论部分。从2015年的1月1日开始，一直到2015年的5月1日开始，这期间都是我们 CPU 999手机维修培训网站的2.0时期。这一时期我们主要会以像比如说这种9300为例的，让你了解整个主板的电路结构、工作原理，是吧？大家可以简单的看一下我们这个图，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讲课的这个图纸啊，包括苹果的 iPhone 4S， 苹果的 iPhone 4代 ，iPhone 4代是最重要的啊，因为它是早期的非高通芯片的。这一种是我们必须得学的，它的学习价值非常的高啊，学习价值非常的高。后面的 4S 以上级别，包括 iPhone 6，它的很多电路结构跟那个 iPhone 4代都是一模一样的。我说的是电路结构啊，包括基本原理也是一样的，大同小异，所以说非常具有学习价值。因为它现在便宜嘛，对不对？iPhone 5也是我们2.0教程里面会重点讲的。这是三星的7100，也就是三星的 Note 系列 ，Note 2。三星的 Note 系列其实工作原理都差不多的，我们主要是以7100为例，给你们讲一下三星 Note 系列的工作原理跟它的电路结构。这是 iPhone 6，iPhone 6的话，这不是我们 iPhone 6的刚刚那个图纸，不是我们 CPU 99的啊，那个是朋友传过来让我检查一下的。我们有自己的 iPhone 6的图纸，暂时不方便透露出来，因为这个目前是属于我们的高度机密，我们会在接下来的3.0的教程里面向大家公布。我们今天以 iPhone 4为例，讲一下它的基带3无还有解 ID 锁的工作原理还有方法。首先在这里我要给大家解释一下的就是什么，就是我们有些人给我们留言说为什么没有 iPhone 6的实际操作。那个我想说的就是你花了多少钱，你又支持了多少。我们网站的运作可以说虽然说不是属于那种慈善的，完全是慈善的，收费可以说非常的低廉，每一次拍视频的成本都是很高的，需要后期的制作、材料的准备等等等等，所以说成本非常的高。只有在我们的经费非常充足的情况下，我们才会考虑拿最新款的手机或者比较新款的手机来给大家完全拆解以后，详细的讲一下每一个元器件，来做实际的示范。为什么？因为经费不足，对不对？经费不足不代表我们不会讲。我们 CPU 999网站目前开了一个新的板块，就是以苹果主板为例，从头撬到尾。比如闪光灯 IC 呀、2.8 基带 CPU、基带智库，我们从头撬到尾，包括硬盘和 CPU 暂存等等，从头撬到尾，让你们看到的就是一个完完整整的一个原装的没修过的主板，被我们从头撬到尾以后，依然能够工作正常，一切都是正常的，没有任何故障。我们之所以要这样做，是为了达到一个学习的目的。你在撬的过程中，是不是有可能会掉点？掉点以后是不是要练习飞线？飞线飞好了，撬的过程当中撬也会撬了，刮胶也能刮了，撬 CPU 撬硬盘的时候对温度的把握也非常的精确了，这就达到了一个学习的过程。我再给你们讲一下原理，其实大致上就是这样啊。学习修手机嘛，无非就是这样，对不对？当然呢，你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视频教程是吧？是我们 CPU 999远程班的课程。这个课程我们一般只会在远程班里面讲。今天为什么我会给你们讲呢？因为这是我们的一个2.0教程时期的对外宣传时期，我们要给你们透露一下我们接下来的课程方向，这也是我们的工作需要。当然呢，如果说你不想
或者说你有自己的更好的想法的话，你也可以在我们网站里面选择自学的课程，这个我们也都做出了比较详细的教程，根据每个人的实际情况、经济条件来选择你们适合的课程，好吧？下面我就来以4代为例，下节课我们再以5代为例，分别来给你们讲一下基带3无还有硬解 ID 锁的方法。相比说4代是吧？我们原理讲完以后，我们等一下会来实际操作啊，用手工来实际操作。硬解 ID 锁4代主要是换基带智库、基带 CPU， 还有硬盘。硬盘可以免拆写，所以硬盘不用拆。我们主要是拆这2个了，拆这一个基带智库跟这一个基带 CPU。基带 CPU 拆了以后换8824，这个智库拆了以后换0049的万能智库。如果说你有那个写0049的那个机子是吧，也可以自己写，这个都可以啊。换完以后把一个全新的串号是吧，写到智库里面去，再把序列号写到硬盘里面去，序列号跟串号一致的情况下就可以激活。如果说你在换基带的时候过程当中出现问题，会出现哪些问题呢？首先第一点，电流可能会出现100毫安不动。100毫安不动是什么情况造成的？是因为你在拆这个基带 CPU 跟那个基带智库的时候，不小心把那个背后的元器件呢，把这个射频把它吹得虚焊了，吹爆稀了，所以说射频不能正常工作。射频不能正常工作以后，没有基带显示的电流是100毫安不动，或者是120毫安不动。这里有个铜点是吧？这里有个测试点，这个测试点上面是0.9伏的电压，就是射频的时钟信号。如果说这个地方没有0.9的话，那这个电压是吧，电流反应是吧，肯定是100毫安不动。单板开机100毫安不动，或者是120毫安不动，就这里啊，这里有个0.9。如果说是140毫安不动的话，多半情况下是基带 CPU 没装好。180毫安不动的话，多半情况下是基带智库没装好。如果说180毫安不动，你在装了智库以后还没装好的话，就可以把基带 CPU 再重装一遍。反正140不动跟180不动就是搞这2个。如果说你确定自己装了没问题是吧，还是基带3无，为什么？因为你可能在刮胶的时候或者撬的时候，把这周围的这小电阻是吧，就是我圈起来这些是吧，这些小电阻小电容是吧，你可能把这些小电阻小电容弄虚焊或者弄掉了，这个需要拿万用表测一下对立阻值。这里有个32.768，它如果说被你弄虚焊或者弄坏掉的话，电流反应可能是180毫安一抖一抖。基带装好以后，这个地方是1.8伏，这个地方是1.1伏或者是1.2伏，高于1.2伏，高于1.2伏以上就是基带3无，就是不正确的。如果说你在换好以后1.1伏跟1.8伏都有了，要写串号写序列号的时候写不进去，怎么办？那是因为你这个 USB 控制管坏掉了，你需要换一个 USB 控制管，就这2个了，这个跟这个必须得换，要不然你是写不了序列号跟串号的，就是进入子频模式以后。关于基带3无这一块，我今天就讲这么多，还有更多的细节，希望你们到我们的网站里面去自己找教程，我都讲了很多遍了，好吧？今天我们就简单的介绍一下基带3无的维修方法，下面我们来实际操作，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手工动手操作，理论联系实践，好吧？今天就到这了，下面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手工实际操作。今天我们来讲一下硬解 ID 锁撬基带的方法。首先我们今天以 iPhone 4为例啊，撬这里，这是基带套件对吧？硬盘不用撬，因为硬盘可以写。我们先用铜箔纸把反面保护一下，因为反面就一个射频 IC， 它有那个封胶对不对？所以我们把它贴起来。
这个铜箔纸可以吸热啊，这是进口的铜箔纸，真正的原装进口的铜箔纸，它可以吸热。我们把它贴起来，最好是在上面戳几个洞，啊，让它散热好一点。然后我们再把这个2.8的射频供电管把它贴起来。然后再把电池座保护一下，电池座保护一下，然后再来把这个铃声放电管跟那个充电管保护一下。在保护之前是吧，可以搞点卫生纸放在这里，为什么？免得把那个原装的石墨纸把它弄坏了，对不对？修手机不仅要把故障修好，还保证这个手机的美观性。这样就不会把下面的石墨纸把它弄坏，对不对？这样就算你的主板修好了，人家也看不出来你到底修过没有。好，这样包好了是吧？包好以后我们开始撬。撬之前先割胶，割胶的话用直风风箱，250度、240度也可以啊，直风风箱。一定要割胶，知道吧？一定要割胶啊，直风风箱来割胶。割完胶以后是吧？用350度来撬，夏天用350度直风风箱，冬天的话可以稍微高一点，370度。
周围的屏蔽罩融了以后是吧？屏蔽罩参考融了以后就可以开始撬了啊。还是以屏蔽罩为参考点。好，这样就撬下来了啊！撬下来以后，我们开始刮胶。刮胶之前是吧？先在焊盘上面加点焊油，因为这个焊盘现在还是热的，对不对？趁它现在是热的，是吧？加点焊油，然后脱锡，把上面的高温锡脱成低温锡，一定要注意啊！这一步非常关键啊！你是不是要问我为什么要加焊油？不加焊油也可以，但是如果说不加焊油的话，现在冬天是吧？现在冬天，你在脱锡的时候就容易凝结在一起。夏天就无所谓了，夏天就无所谓了。现在冬天没办法，必须得加。一定要把高温锡脱成低温锡啊，要脱干净一点。脱锡的时候要小心点，不要把周围的小电容、小电阻把它给碰到了。脱完锡以后，我们就开始来刮胶。在刮胶之前是吧？用旋风风浆240度把焊盘预热一下。旋风风浆啊，温度240度，冬天245度就够了。然后大家注意看我的细节啊，注意看我的细节。我现在要拿一个吸气带，把上面的高温锡再吸一遍。你可能会问我为什么要拿吸气带再吸一遍？因为我们在脱锡的时候不可能把它脱得非常干净，万一有1、2个点没有脱到怎么办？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借助一下吸气带，借助一下吸气带的同时要加点焊油。然后大家看，上面的胶很厚，对吧？很厚，对吧？我们把它压碎，拿刀把它压碎。现在的风箱是旋风风箱啊，温度245度，因为现在冬天可以适当的高一点啊，把上面的胶把它压碎。
压碎以后是吧，就可以开始刮胶了啊。刮胶的时候要尤其注意，不要把四周的小垫和小电阻弄掉了啊。另外，刮胶的时候是吧，不要用力啊，不要用力，轻轻的刮。现在风箱温度是245度啊，是不可能把板吹坏的，这个你们放心啊。
这里一定要小心啊，这里一定要小心。好，最后一点了啊，最后一点，这个角落，这个是里面啊。好，这样就挂完了啊，我们等它冷却一下。现在已经冷却了啊，我们把它刷干净，拿刷子把它刷干净啊。记住啊，一定要刷干净。要注意看一下里面啊，看一下里面，因为我们屏蔽罩没有剪，我不想剪，我有把握，所以我可以不剪。你们如果说没有把握的是吧，一定要把屏蔽罩把它剪掉啊，上面有多余的细点。洗干净。有个气球粘在上面去了啊！算了，把镊子把它憋掉算了。掉了，所以一定要搞干净，知道吧？不搞干净的话，这个板是容易短路的啊。好，可以了啊。然后我们再来把那个基带 CPU 跟马片，把基带 CPU 跟支库把它装上去。装的话用风箱温度255度或者260度就可以了啊。先把焊盘预热一下，先装支库，先装支库啊。先把焊盘预热一下，这是必须得预热的啊。
轻轻的推一下。我这光线有点晃眼睛啊，所以我把这个灯把它调一下。光线不太好啊。轻轻的推一下啊，轻轻的推一下，光线再调一下，调亮一点，轻轻的推一下，还没有揉，对吧？现在可以了啊。好，等它冷却一下，我们就看一下电流。我们现在来把它这些东西把它拆掉啊。再用刷子刷一下，把这上面的这些脏东西都要刷一下啊，刷的好看一点的，对不对？弄干净一点，知道吧？好，等它这个水分完全干了以后，我们再看一下电流。我们就开始看电流啊，再等它冷却一下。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电流啊，看一下电流，看一下这个解 ID 锁的电流啊。等一下注意看这里了啊。先单板开机，单板开机啊，看电流啊。好，注意看这里啊，这一个跳动的电流是吧？就说明开机了啊。我们再看一下有没有看测一下电压有没有 1.1， 注意看这里啊，这里有个大电杆，看上面有没有 1.1 伏。1.1伏是 1.2 是吧？ 1.2 也是正常的啊， 1.2 也是正常的，因为那个表不是蛮准。1.1 有，再看 1.8 有没有？有 1.1 肯定就有 1.8， 知道吧？ 1.8 也有是吧？
我们再看下面的 2.8 有没有 2.8 的射频功能管。这个 2.8 变成 1.8 了，这肯定不正常啊！我们重新再开机试一下。刚满开机了啊，试一下2.8有没有？2.8还是1.8是吧？说明这个2.8可能爆了，知道吧？可能坏掉了，不正常。但是这个不影响啊。这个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解 ID 锁，我们先看能不能激活，然后我们再来修信号，一点一点的修啊。好，我们现在把它上到外配里面试一下。好，我们来把这个刚刚我们现在来把我们刚刚这个撬机带的这个主板是吧，把它上到外配里面试一下啊。上到外配里面试一下，这个是我们最开始的外配啊，这是我们刚刚演示刷机的那个外配。先把卡拿出来，好，把它拿出来是吧？再把这个好主板，再把这个主板放进去啊。扣排线的时候注意一点啊。我们顺便把这个天线也扣上去。好，开机了啊。这个主板，这就是我们刚刚撬 ID 锁、撬机带的那个主板啊。好，看有没有 I 是0049的，0049就是万能智库嘛，是不是？我们下一步就来把那个串号跟序列号把它写进去，然后把这个手机激活，好吧？我们现在继续把串号跟序列号写进去，大家看一下，这个 I， 这是0049的万能智库，对不对？0049的万能智库啊，大家注意看啊，这个地方有一个 I， 激活界面的时候，这个地方有个 I。必须有 I 啊，不管是4代、5代、5S、6代，还是以后的 iPhone 18，必须要有 I 啊，必须要有 I 就是串号。如果说没有 I 的话，就是基带 CPU 虚焊。记住啊，一定要有 I， 没有 I 是不可以的。我们现在是0049的万能串号，对不对？我们现在把手机进入 DFU 模式，然后开始来写序列号跟串号。首先，我把手机跟这个工程头连接以后进入 DFU 模式，同时按住开机键跟返回键。屏幕黑掉以后，开机键松掉，返回键继续按着，等到听到叮咚一声以后就可以松了。好，这个时候就进入 DFU 模式了。好，这个没静好啊，我手放的有点早，我们再来一遍啊。
继续按着啊，直到听到电脑上叮咚以后就可以了。点自动 DFU 模式以后是吧？点这个的，点这个版本自动识别进入子屏模式啊。点版本自动识别进入子屏模式，点了以后，屏幕上就会出现反应，手机会从黑屏到白屏，白屏再到紫屏。好，现在变成紫屏模式了啊，这就是工程模式啊，这就是工程模式。紫屏模式我们也可以称为工程模式。好，它现在在这里啊，现在不管它了啊，现在你们先看一下我现在电脑上这个软件的界面啊。那再给你们强调一遍啊，当手机进入工程模式，进入那个 DFU 模式以后是吧？进入 DFU 模式以后，拿鼠标点一下这个版本自动识别，进入这个子屏模式就可以了啊。版本自动识别进入子屏模式，点这个就可以啊，点这个就可以，然后它会自动进入子屏模式。然后我们现在来写序列号，写序列号的话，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现在用的是 USB 端口，是吧？我拿起来给你们看一下啊，先把它拔掉吧，让你们看清楚啊。我现在用的是 USB 端口，这里是吧 ？USB 端口是吧？我现在要把它换到这边来，把这个头换到这边来啊，我把它拔掉，换到这个串口这边来，然后再把它插到手机尾插那里面去，这插到这尾插这里啊，插进去。插进去以后是吧？注意观察我的电脑屏幕啊！注意观察，现在注意观察啊！点这个地方搜索端口，点这个搜索端口了，点这个搜索端口，刷新几下，就会出现一个端口 ，COM7 是吧？然后点这个连接手机，这个地方必须是115200啊，这个地方必须选择115200，然后选择连接手机。连接手机以后，这个下面会出现一排英文的，出现一排英文，出现这个 SUCCCES 说明连接成功啊。然后我们再点读取手机信息。好，现在读取了对吧？如果说不能读取手机信息是吧？就是你那个 USB 控制管有问题 ，USB 控制管有问题，或者说基带智库有问题。一般情况下都是 USB 控制管有问题啊。然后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写序列号了，把以前的序列号是吧，把它删除，然后把新的序列号复制粘贴。好，这个我最后一步再搞啊，免得你们有些人把我的序列号给我盗走了啊，这不太好啊。选择 MD128 就是黑色嘛是吧？我先改颜色啊，我先把这一排英文把它清空啊，可以清空的啊，清空以后大家注意看这个地方啊，看这个地方的英文啊。好，我先改颜色啊，改成 MD128 就是黑色嘛，是不是？这，我选择以后，上面是不是出现一排英文？这一排英文是吧？代表成功，代表写入成功。然后我再改国别啊，再改国别，改成 CH 就是国行是吧？这又成功是吧？最后颜色把它改成黑色啊，写入颜色，那3次都成功是吧？好，最后我再把串号把它写进去。好，这就完成了啊。这一步就完成了啊，串号就写进去了啊。然后我们再来把序列号把它写进去。我先把软件打开啊。好，大家注意看我的电脑屏幕啊。这个软件
就是拿来写串号的。刚刚我们写的是训练号啊，现在我们来写串号啊。大家注意看我怎么操作的啊。这个东西我也出了教程的啊，我也出了一个 PDF 的教程的啊。那可以配合我的 PDF 教程来看啊，我都弄好了的啊，到时候都可以找我要的。好，都看得见是吧？看得见，那继续了啊。然后点这里。必须是0049的字库才能写啊，必须是0049的字库才能写。然后这个地方是吧？这个地方要选择1024。其他的地方大家注意看一下呢，选这一排是吧？选这一个，然后这个地方打勾，这个地方打勾点亮，这个地方点亮，这个地方也点亮，然后这个地方选择1024。1024就是插入的意思啊，1024就是插入的意思。然后这个地方是吧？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输入串号的地方啊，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输入串号的地方。然后我的串号我已经把它复制了，我现在把它粘贴上去就可以了啊。所以为了防止我的串号被其他人利用，所以我就不让你们看了啊。我直接把它粘贴到这里，然后这个地方选择这个地方打勾就可以了，然后选择这个，然后再把我的鼠标是吧？选择1024以后，把串号填到刚刚那个地方去，然后选择在最下面这一个，然后这个地方选择写入，一排绿色的杠杆出现以后就写进去了啊，这样写串号、写序列号就结束了啊。其实不管是4代还是后来的4S 5代，他们写串号跟写序列号的方法是吧，都是一样的，只不过都变成了一个座字。为什么变成一个座字？因为4S 以上级别就不能在免拆机的情况下去写序列号跟串号，不能免拆机写序列号啊。4代以上级别不可以免拆机写序列号。所以那个写序列号的软件做成了一个座字，拿座字写就可以了，方法都是一样的，大同小异。所以说4代是一切苹果手机的基础，是根源，必须掌握。掌握以后，你们再去写4S、写5代，甚至写 iPhone 6、iPhone 18，都会有一定的底气，知道吧？因为你知道基础，基础才是一切，明白吧？我们现在把这个手机拔掉，然后重新开机，这是我们上次撬基带的那一个啊。基础必须掌握啊，基础都不懂，还修啥手机了是吧？串号那一点，我等一下会把它剪掉啊，我说过，看我们这个视频的人，有很多居心叵测的人。为了我的串号不被居心叵测的人把它盗取过去，所以我会等一下把那个有串号的位置都把它剪掉啊。我们现在来把它激活。选择中国啊，下一步。
必须插入电话卡啊，必须插入电话卡，所以我找个电话卡过来插进去。电脑我们现在可以移走了啊。搜索不到 WiFi 是吧？没事，拿个镊子抵住那个天线开关就可以了啊。拿镊子抵住天线开关。马上就有信号了是吧？我跟你讲，我现在肯定是激不活的。至于为什么激不活，我不会告诉你们，因为这一节课是免费的。我有办法把它激活，不拆机、不动零件的情况下，可以把它激活。先让你们看一下不激活的状态啊，先让你们看一下不激活的样子。哎，居然激活了啊！今天倒是很奇怪啊，有时候是激不活的啊，有时候是激不活的。不管是4代、5代还是5S， 很多时候都会激不活。今天激活是个例外啊，今天激活是个例外。我说的那种激不活，不关手机硬件的问题，也不关手机软件的问题。至于为什么会激不活，我们下回分解。好，今天我们讲的课程就结束了啊。写串号，写序列号，然后正常激活，到此为止啊。